一波波大浪不断打向岸边。上午7点，白鹿台风7级暴风圈碰触恒春半岛陆地，台东地区也出现强风豪雨。我们现在往前要走的地方，就是在这边，平常是一个最佳的观浪点。但是呢，今天在台东目前已经是扬起了有4米高的巨浪。白鹿台风以每小时26公里的速度向西北前进，气象局持续发布陆上台风警报，包含花东、彰化以南等11个县市都被列入了警戒范围。白鹿台风目前的位置在台东南东方大约120公里的海面上，预计未来还是朝向西北西的方向，以通过恒春半岛或台东南部陆地的几率是最高的。气象局预测，花东山区可能会出现超大豪雨，总雨量预估最高可能会有600到700毫米。花莲平地、恒春半岛以及屏东山区则是严防大豪雨，可能会出现500毫米以上的雨量。至于风力方面，台东地区最大的阵风可能出现12级。这次白鹿来势汹汹，不止东部及南部地区要留意，由于白鹿台风北侧对流增强，台北市区也出现强风。这一整排树也是被风吹得不停的晃动，我们看起来晃动的幅度没有很大，可是在现场可以感受得出来，风其实很强劲。接着我们看旁边这个地下街出口的地方，走出来的人，还有从公车下来的人，他们头发全部都被吹乱。气象局副局长郑明典在脸书发文表示，白鹿北侧对流明显增强。网友则问说，为什么北部无感？郑明典回应，还是会有感的。根据气象局的观测，台北市上午一度出现最大阵风8级，不排除在白鹿中心登陆前后可能会出现更强劲的风势，民众还是要特别的留意。记者陈全白、王一中 SNG 小组台北、台东报道。